大家好啊，是 C2 Channel 的 Mandy。 今天风和日丽的周日，我们来到中环八号码头参与这个世界中风日2013动员礼。大家看到这个橙色的 backdrop 就知道他们主题颜色就是橙色了。我们这个活动呢，就是会透过几日的活动在香港和市民介绍照顾和关怀中风长者的资讯。至于我们 C2C 二代表就是身经百战的 Kelvina 和青春活泼的 Rachel 了。想知道这个活动的内容和我们两位司仪的表现呢，就要记住留意 C2 Channel 啦。与另一半约会，将中风者的心路历程透过第一身家人、义工朋友以及专业人士一一呈现观众的面前。不如我们试做一次先好吗？